在那个年代，讲句实在话，他们找来找去找不到人，搞研究的很多，搞管理的找来找去，好像那个在那一片啊，就找到我一个，他就找到我了，说你能不能帮我把这个公司做起来？我说行，所以我就离开了当时那个我白药杰尼这个公司，我到你们来工作了。这个公司呢，是主要是做那个生物制药，就是基因克隆，然后呢做成一些那个蛋白质的药物。我们在这个公司呢做了一个叫做 TPA， 就是治那个心血管、治脑血栓这个药，现在已经通过了这个做了动物实验，在国内做了1期、2期、3期临床试验，然后呢也建了一个厂，GMP 厂也通过了。然后也得到了国内的这个新药证书，这个产品呢现在已经上市了。同时呢，这个在这段时间呢，我又做了一个叫做IND 的胚胎公司，这些公司都是我一手把它做起来的。这个事情呢，运到国内去，接种在国内母牛的这个子宫里面，然后它生下来的牛就是这边的叫做霍斯坦牛。因为它的产卵非常发展潜力非常大的一个领域。那么在这之后呢，我就和这个我的一个好朋友，就杨先生，今天也在这里，就成立了我们这个现在我要讲的这个公司，叫做加拿大生物工程开发公司。那么这个公司是我们是2000年2月创办的。这个公司是 DEC， 第三大系列是在内，这三大系列近百种产品吧。那么你看那个台子那边啊，是我们的这个目前生产的这个一部分产品啊。我们这个公司呢是加拿大这个保健品法出台以后首批获得那个加拿大卫生部 GMP 证书的企业，然后我们的系列产品也陆续获得了这个保健品的这个 NPN， 就是 Natural Product Number， 这个是翻成国内，这个国内翻成应该是那个准销证嘛，市场准销证，就是它法律规定，就是在某一个时间，现在定在2019年，如果你的产品不通过 GMP 厂来生产，没有 NPN 的号的话，你不能在市场上来销售的，这个工作我们已经完成了。我们举个例子啊，我们现在这个做的这个海豹油，海豹油我们现在是最大的这个研究生产批发厂商，我们这个产品也是第一个获得加拿大卫生部颁发的证书的，我们其中有两个牌子 DEC 和 ND， 所以这个我们精辟的认识啊。我们创办以后，我们第一步，这只是千千万万个华人事业成功的一条路，并不是唯一的路啊，这个我要声明，但是我们走过的路。我们创办公司以后，因为本身我们自己是没有多少资金的，所以我们第一步想到的是我们要马上立马把钱挣回来，要不然我们这个公司就面临着倒闭。那么挣钱的最直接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开始卖人家的东西，人家生产好了我去卖人的东西，这个花不了多少钱，所以我们第一步我们就是搞销售。在老一代华人里面，他们叫做跑街啊，他们叫跑街，在我们那边一个很大的那个药行，对不起，今天嗓子有点不好，我们在蒙特利尔很大一个药行，很有名的一个药行老板，就经常给我朋友讲，他说你们雷老板啊，当年他跑街的时候还是我帮了他，要不然他今天哪发展的这么大，他说他跑街嘛，就是我们搬的这个货啊，一家一户就可以去送去了，那你必须得这么做，开始的时候你没有任何办法啊。所以第一，昨天一步我们搞销售，在销售过程中我们学到了如何卖产品，如何建立这个营销网络啊。那么我们挣到了一些钱，挣到了钱呢，我们马上把它投回去，这个投。